前吃过这个东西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九妹小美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做一道广西的黑暗水果料理。噔噔噔，就是这个。要用到4个配料，一个是辣椒、大蒜、盐，还有白砂糖。第一步呢，先把我们的大蒜拍成蒜末。盐和糖的比例大概是1:5。大功告成啦！找一个小朋友来试试看好不好吃啊？你之前吃过这个东西吗？没有啊，没见过是吧？来尝一下。好吃吗？